主题了，主题了，好，电解质跟非电解质，好，第一个，你现在看到电解质这个部分，如果我现在问你，请问一下，你觉得，来哦，我举几个例子哦，这个叫硝酸，这叫硝酸，比方说这个叫氢氧化钠，叫氢氧化钠，比方说这个叫氯化钠，比方说这个好了。比如说硫酸钙哦，比如说硫酸钙，好，硫酸钙，好，比如说氯化银，好，这样写。请问一下，我如果现在随便写五个，请问一下这五个哪一些是电解质？你用你以前国中学过观念来解哦，哪一些是电解质？国中那时候怎么讲？电解质在水中是要解离出阴阳离子，然后是不是就可以借由阴阳离子移动来导电？所以同学，硝酸能不能溶在水中？可以，它在水中是不是解离变成 H 正跟硝酸根？所以这个是不是电解质？这是电解质，没问题。这个是电解质，在水中可以解离出钠离子跟氢氧根，电解质没错。氯化钾解离出钾离子跟氯离子，也没错。而且，但是硫酸钙，而且硫酸钙，我提醒你一下，硫酸钙这个是微溶的。好，硫酸钙是微溶，微溶于水哦。而且氯化银这是难溶，这是难溶哦，氯化银难溶。难溶于水，哦，难溶于水。那同学，其他这两个你觉得是不是电解质？如果你用国中的概念来想的话，我把它丢到水中，微溶的话，哦，代表还是有一点可以溶，还是可以解离，我还是算它是。但是如果你这个用国中的观念来讲，氯化银丢到水中，它就难溶，它就不溶，没有银离子跟氯离子，那它到底是不是电解质？它还是电解质。所以到底什么叫做电解质？你开始对你用国中那个方式，你用国中的那个定义来看的话，你很多题目你就觉得有点错乱哦。所以来，我们对电解质下一个定义哦，什么叫电解质？看一下你的讲义的第一点，所谓的电解质，好，电解质指的就是说，凡化合物，化合物化起来，溶于水化起来，凡化物溶于水或其熔态，就是液态，可导电者。就称为电解质。再强调一次哦，凡化物溶于水或其熔态可导电者，就称为电解质。哦，包含了酸、碱、盐。哦，包含盐。好，那电解质的话，来，我们先对电解质做个分类。OK，建议你把这个抄起来哈。电解质分为两大类哦，电解质可以分为两大类。第一类叫做离子化合物。电解质可以分两大类哦，第一类叫离子化物，或者你写离子晶体也可以哦，离子化物。来，同学，什么叫做化物？所谓的离子化物，我们高一的时候学过嘛，所以离子化物就是金属，哦，金属加上非金属，好，金属加非金属，所以金属加非金属是不是离子化物？或者有一个东西。要特别有一个东西叫做氨根，NH 四正，我觉得 NH 四正加上非金属也是离子化物。为什么？我觉得 NH 四正中文叫氨根，那个氨怎么写？氨根的氨是不是金字部了？可以吧？叫氨根。那既然为什么？既然给它金字部，就代表说这个东西其他性质跟金属有一点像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把它想成金属加非金属，这个就所谓的离子化物。好。那离子化物属于，我又可以把它区分为两类哈，又把它区分为两小类。第一个叫做盐类，好，第二个叫做碱，好。而且盐类的话，举一个例子，比如说你最熟悉的，比如说盐巴叫氯化钠，比如说氯化钠，对不对？可以吧？金属加非金属盐类，那碱的话，随便举几个例子，比方说氢氧化钠或氢氧化钾之类的哦，比如说我们写氢氧化钠或氢氧化钾，是不是也是金属？钠是金属啊，氢氧根是非金属，一样是不是也是金属加非金属？只要是金属加非金属，就是属于离子化物。那离子化物又可以把它分成两类，一个叫盐类，一个叫什么？叫做碱。这一些同学，这一些都是电解质，好，这些都是电解质，好。那电解质的第二大类叫分子
化合物叫分子化合物。哦，分子化合物。好，那同学，分子化合物属于电解质的，又可以分为两类，一个叫做酸，一个叫酸，一个叫做碱。好，一个酸，一个叫碱。一个叫酸，一个叫碱。好，同学，那什么叫分子化合物？你学过的分子化合物指的就是什么？非金属加非金属。哦，哎，我写非加非就好，不然太多字了。我写非加非，哦，非金属加非金属，分子化合物。那分子化合物又可以分为酸跟碱两类，哦，属于电解质，又可以分为酸跟碱。举个例子，比方说，哦，比如说盐酸或者硫酸，同学，盐酸叫 HCl。是非金属加非金属，那酸是不是在水中它就可以解决出 H 正跟 Cl 负？它是不是就是电解质？可以吧？那碱的话，你现在学到分子化合物的碱，比如说这个氨，同学这个氨是碱哦，为什么它是碱？说老师又没有氢氧根，你只要把这个氨这样子哦，你把这氨，你把氨丢到水中，氨丢到水中，这时候它就会变成 NH4 正，再加上 OH 负。哦，就所谓的氨水，所以你在这里你就会看到氢氧根了。所以这个就是什么？这个就是分子化合物的碱，非金属加非金属就是分子化合物，而且它是属于碱。同学，所以这个分子化合物属于电解质，又可以分为酸跟碱哦，这两个都是电解质。所以所谓的电解质其实就是什么东西？很简单，电解质其实就是酸、碱跟什么盐，酸、碱、盐其实就是电解质。所以你只要以后看到酸碱盐，它就是电解质，记住了，酸碱盐就是电解质。好，但是电解质导电的情况，电解质一定可以导电吗？比如说我今天拿氯化钠，我拿固体的盐巴，能不能导电？不行嘛，固体盐巴没有阴阳离子啊。所以离子化合物你要可以导电，在两个状况之下它是可以导电的。好，记起来，离子化合物，水溶液叫做 AQ。AQ 及熔融态皆可导电。AQ 及熔态皆可导电。AQ 及熔态皆可导电。那如果今天是分子化物，同学，分子化物的话，分子化物这时候就只有仅 AQ。可以导电，好，今天就可以导电，好，今天就可以导电。好，再来，我再举一些，我举一些例子给你看哦。好，等你一下好了，等你一下好了，然后我再讲。好，来，同学，我现在举张哦。比方说，我们刚刚说离子化合物，比如说氯化钠，氯化钠如果在水中，它是不是解离变钠离子跟氯离子？所以离子化合物的水溶液是可以导电的，因为有阴阳离子的存在。那如果今天加热，比如说我加到800度 C， 把氯化钠把它融化了，变成液态的，
这时候液态的氯化钠，它一样可以解离出钠离子的熔融态跟氯离子的熔融态，所以一样有阴阳离子，可以哦。所以离子化合物在水溶液及熔融态皆可导电 ，OK？ 好，但是如果今天是分子化合物，比方说酸，非金属加非金属，这是分子化合物里面的酸，酸在水中是不是可以解离出 H 正跟 C 有负，是不是就有阴阳离子啊？移动就可以导电。但是如果我今天写氯化氢的熔融态， 如果你写分子化合物的熔融态，这时候它是不会解离的哦，它会就会以这样整个分子的形式存在哦，它就不解离。好，除非你是离子晶体才可以，可以哦。所以如果是分子化合物，只有什么？只有水溶液可以导电，因为在水中它才可以解离出解离出阴阳离子，然后移动才可以导电。好，然后国中的时候也有提过，来分子化合物这边我再拉下来哦，从分子化合物这里我拉下来，分子化合物的话，请问一下。 这个乙醇，这个也是分子化合物，乙醇是分子化合物，可以吧？全部是不是都非金属？好，尿素，来，同学有没有听过尿素？有没有人知道尿素的化学式要怎么写？稍微记一下，尿素叫做 NH2， 然后括号两个 CO 哦，乙醇尿素。比方说丙酮，丙酮也是全部都是非金属哦，只有碳跟氢跟氧哦。 做碳氢氧丙酮，说葡萄糖，比如说 C6 H12 O6 等等这一类的，所以其他这一些东西能不能溶在水中？可以吧？乙醇可以溶于水吧？啊，尿素也可以溶于水吧？你排出来尿是固体吗？不是吧？哦，然后丙酮是不是也可以溶于水？你们用那去光那个去指甲油那个去光水里面就含有丙酮，不是100%的，那一定是稀释过的。好，比方说葡萄糖，同学葡萄糖能不能溶于水？可以。 所以这些皆可溶于水，都是可以溶于水哦，皆可溶于水。但请问一下，能不能导电？这些都溶于水，但不导电。好，皆可溶于水，但不导电。为什么这些都可以溶于水，但不导电？因为这一些物质都是什么性的？这些物质都是中性的。你今天分子化合物要在水中可以导电，要么你是酸，要么你是碱，因为酸它才可以解离出 H 正跟 C 有负，碱的话它就可以提供氢氧根，所以你是分子化合物，除非你是酸或碱才可以。但是这一些都是分子化合物。 而且都可以溶于水，但是它不是酸，也不是碱，因为它中性的。既然是中性，它就不会解离出 H 正或 OH 负，所以它就用整个分子形式直接溶在水中。比方说乙醇怎么溶于水，我今天第一堂课是不是教过你？乙醇溶于水，它是用什么？它跟水会形成氢键，所以乙醇它会整个分子溶进去水中，所以它以整个分子形式溶进去的。哦，所以它不是电解质哦。所以这些东西都可以溶于水，但不导电哦，因为它中性的哦，所以这个不是电解质哦。 所以这一些都不是电解质哈，这一些都不是电解质，红色这一些都不是电解质啊，都可以溶于水，但不导电哦，因为它中性的，非电解质啊，非电解质，好，这样子，讲完了，就这样，好。